啊？哎呀，一听起来就知道不扯呢。那咋了？那天不是跟你说那个老客呀？人家那个上你要买要买呢，都同意了。人家说让你买给，走吧。我要那东西他都给我买。都买呀！人家说先去那家电号，先把那冰箱、电视、洗衣机先买是吧？然后在那小人2、7岁把这以后再买。那啥？啊，给这别意思。人家去那个家电那当你的了。那啥？啊。你不叫你不找拖黑你说是？好拖黑呢？行了，行了，哎，黄丢丢的，可好看了，这个这个。买咋了嘛？哎呀，你看了吧？京东家电，人家连续10年销量领先。哎呀，你买家电就得来京东了。人家这个京东，人家还给送货上门了。妈非是个老看见，那上次给买了。买了嘛？人家在这等着了，那不是看见了？完了。来了，那就换你们挑吧，我还家还有点做的，我走呀。你刚想来挑个想一想。我不来，我会有点做的了，换你们走走。哎，不来，你俩看吧。那买单。哦。他们走。好，走。欢迎光临。啊，快了。高级酒店。啊。大爷大娘想看个啥呀？说是找个老太太，说是那上了嘛。雪天在家还是在家店啊，行，那好事儿吧，这是。来，大娘，大爷，上这看看咱们这个吧，这个，大娘看看咱们这个全空间保鲜的，并且还是 EPP 杀菌系统，又不串味儿，保鲜效果又好。这再就是个放屁了。宝马呢都是 EPP 杀菌，你看是冰箱头的一个杀菌系统，就是没味儿。哪怕没事儿，好可爱，一放屁。看见这里头，看见冷冻室也没霜，一点霜点也没有。看见这好玩的，这是。是呢嘛。哦，那这个好啊。好，我操！哎呀，你找他买。大娘看看洗衣机，这是咱们波轮的，还有这种的，这是咱们滚筒的。这啥？哦，你看看呢。这就在这儿放了。哦，是呢嘛，人家就里头洗的了。呀。大娘。再看看咱们还有双桶的。这还？哦，是呢。还有2桶了。啊。看看2个桶子。哎，这挺好。你一个，我一个。这个点就挺好，你买，这个也买。大娘，大爷给你买这个吧，这个里头一点水痘呢也没有，没水痘。人家洗完澡以后，你皮肤呢滑溜溜的呢，这个热水器。哎，老了啊！哎呦，又是扯到这错了。大娘，看看咱们这油烟机、燃气灶。这2年你说娘娘，要再你说是。还有咱们的洗菜吃，洗菜的。哎呀，好啊，那光溜溜的。你还能带案板上切菜呢。哎，这那个就跟我家孩推我那个一样的。这个买。这是咱们挂的。挂的。是呢，你看还有柜姐立式的。那就放那儿就行了。是呢，放那儿就行了。夏天能出凉风，冬天能出热风。这东西就是冬天是热的，夏天就是冷的。就是。这个好玩呀！买。够一屋来的大，你说是？哎呀，这晃眼了嘛？不晃眼了，你看这会儿的电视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在就白天看电视的时候，你不用拉窗帘，看那个卡针呢。这啥？这啥能看？啥也能看。这会儿就看手机了。大娘，人家最好那电视那手机能投到电视上吗？哎，这个旁边这个水花，但是那个水花这个箱子，这个扔给脏脏，他们给摔脏。就是。这个这么大贵了吧？大娘，咱不贵。这会儿人家这电视都享受国家补贴呢，这会儿买的都享受国家补贴呢，不少补呢。我们买东西国家还给补贴了。是的嘛。买。好，那就把这个。
闺女，这是挂地条挂，越跳越晃，人家都该买上了，你说是？没事儿，大娘，我们这个店头像您这种新结婚的，我们最新推出的6件套套餐，都有冰箱、洗衣机、电视、热水器、油烟机、灶都有啦。真啥？哦，是的嘛。哎呀，这么挺贵了吧？6件套都不过万。买！哎呀，买！哎，那就买这个。哦，行了嘛。买！这个长好了。这咋了？咱们这砸金蛋有1等奖、2等奖、3等奖。那个咋呀？砸吧，想砸哪个砸哪个。哎对。哎呀，大娘好手气呀，砸了个1等奖哎。这啥？哦。哎，别月的。这是咱们1等奖，拿上。大娘，看对了吧？看对了。啊，看对了，咱们这边交钱了。OK， 哎，交钱了。交啥钱？呀，你不是说买家电吗？哦，你买了吧？你交钱了吧？你不交钱，人家不交哪走啊？你买了吧？我没钱。不是你给我买吗？你给我买了吧？你咋也是给我买的嘛？我没钱。那你来就上来了，我看你洗脑了。反正我没钱。那买4个不是说有你了吗？哎呦，我再往后讹。哎呦！哎呀，大娘，我的锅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这大娘卡是找了个好大爷。听得嘛，买家电就到京东金牛店。